你知道吗？诺曼底登陆可能是人类历史上所规划出最失败的计划。以现代企业的专案管理 KPI 来检核，D-Day 的日期悬而未决，一延再延。登陆滩头的战车有一半沉入海里，伞兵降落的地点误差高达数十公里，检核点完全未达标，里程碑完全未推进，时程一再递延。唯一按照计划进行的就是伞兵们真的按照时间从飞机上跳了下去。然而，如此荒腔走板的一天，却从此改变了二战的战局，彻底终结了德国法西斯称霸世界的野心。1944年6月6号那一天，到底发生什么事情？大家想象一下，你现在就是盟军最高指挥官艾森豪元帅，在你面前摊开的是大军组作战的报告书，宗旨清楚地写道，要一举歼灭德国纳粹，第一步就是要派重兵登陆欧洲，开启西部第二战线。情报官告诉你 ，D-Day 任务的启动势在必行，作战任务很简单，盟军的大量兵力需集结在英吉利海峡，扫除水雷后，再兵分7路分别登陆法国的诺曼底，建立滩头堡。先遣部队由伞兵及滑翔步兵发动攻击，美军第101、82及英军第6空降师约18000名官兵空袭滩头堡的两侧，并夺取重要据点，中断敌方通讯，阻断敌军串联，以确保后续滩头堡的建立。第二阶段大规模的海上登陆，由5个海上作战部队分别登陆犹他、奥马哈、黄金、朱诺以及宝剑，并在午夜前建立一条坚实的战线，但一切前提是必须晴空万里，而此时暴风雨已经肆虐多日了。于是艾森豪陷入了长长的沉默。我们无法得知他在想什么，但我们可以回顾一下局势。自从法国投降之后，战况已经渐渐明朗，德国已经吞噬了大半个欧陆，英国陷入孤立无援，东边只剩下史达林单独在对抗德军。如果俄国人真的打到柏林，欧洲大陆恐怕真的会被俄国整碗端走。另外，如果德国挡住俄国的攻击，欧洲大陆被德国并吞，可能只会更惨。现在似乎已经没有回头路了。于是艾森豪再次问了一句：气象预报真的准确吗？气象官没有回答，他只说：我不确定暴风雨是否会停止，但现在不出兵，恐怕会错失完美时机。如果是你，会决定立即出兵吗？英吉利海峡上空，盟军的第一批部队已经离开地面。这些人不是坐在指挥部里看地图的参谋，也不是在后方等待消息的将军，他们是整个大军组计划里最早踏进法国的人。美军101空降师。机舱里非常安静，只有引擎的轰鸣声。每个人身上都挂着沉重的装备，降落伞、步枪、炸药、弹药、医疗包，超过30公斤的重量压在身上，空气里混着汗味、机油味与紧张感。大家都知道这不是演习。按照原本的规划，101空降师会在指定的区域精准降落，接着迅速集结，切断道路，摧毁德军的炮兵阵地，阻止德军装甲部队反击海滩。整个流程在地图上看起来非常完美，但战争真正开始后，现场却逐渐脱离计划。运输机飞越海峡以后，天气开始恶化，强风、浓雾、暴雨，整片夜空陷入混乱。很多空降兵还没抵达法国，我已经翻搅到快失去方向感。这时候，绿灯亮起，舱门打开，冰冷的强风瞬间灌进机舱。接着，士兵开始往黑夜往下跳，但真正等待他们的，与计划书上的内容完全不同。德军为了防止空降作战，早已将大片农田蓄水淹没。很多的空降兵落地时，脚下根本不是土地，而是深不见底的沼泽。沉重的装备把人直接往水底拖。黑暗里分不清方向，枪支进水，地图遗失，装备散落。整个空降部队开始被夜色吞噬。大量的士兵偏离原本的区域，原本应该完整运作的作战单位，逐渐变成四散的小群体。这也是诺曼底最不可思议的一件事。人类历史上最精密的登陆计划，才刚开始几个小时，就已经出现大规模的失控。如果今天用企业专案管理的角度来看，这几乎是灾难等级的专案现场。
时程偏移、定位错误、通讯中断、大量人员失联、组织架构失效。但真正改变历史的地方，恰恰就在这里，因为这些空降兵没有停下来。失去原本的编制以后，现场开始出现大量的自主作战，小队直接攻击德军的据点，临时封锁道路、炸毁桥梁、袭击通讯设施。很多人根本不知道自己身在何处，也不知道任务是否完成。但所有人都明白一件事：如果德军装甲部队顺利抵达海滩，后面的登陆部队会付出更惨重的代价。于是，这些失散的空降兵开始在黑夜中自行组成新的战场。后来，很多的历史学家回头研究诺曼底，都会发现一件很震撼的事情：盟军真正强大的地方，其实不是计划完美，而是当计划崩溃以后，整个系统依然能继续的运转。而就在101空降师陷入混乱的同时，另一批盟军部队正在慢慢靠近法国海岸。他们原本以为前方等待自己的将会是整个地狱，但奇怪的是，部分海滩的德军火力却远比预期迟钝。有些碉堡没有反应，有些部队迟迟没有投入战场，甚至德军的高层都在怀疑，这到底是不是盟军真正的主攻方向？为什么德军会出现这种判断失误呢？接下来我们要进入纳粹德国的指挥核心，来看看一个强大的帝国是如何慢慢失去面对现实的能力。1944年6月6日凌晨的诺曼底，德军哨兵正在看着远方黑暗的海面。这时候，数千架飞机正穿越云层，大量的空降兵落进法国内陆。远方开始传来爆炸声，电话线被切断，桥梁遭到袭击。德军前线的单位开始陆续回报，盟军开始登陆了。但真正诡异的事情现在才开始，因为很多德军高层并不相信这是真的。当时的德国军方其实早就预测盟军一定会跨海登陆，但问题从来不是盟军会不会来，而是他们会从哪里来。在所有的推演里面，答案几乎都指向同一个地方——加莱，因为那里距离英国最近，航程最短，补给最快，在地理上也最合理。连德国名将鼎鼎大名的沙漠之狐隆美尔都长期认为，真正的决战一定发生在加莱。而盟军知道德国人这么想，所以他们开始了一场极度夸张的欺敌行动。盟军开始在英国东南部建立大量假的军营、假的登陆艇、假的坦克，其中最著名的叫做坚忍行动。盟军甚至找来乔治·巴顿，故意出现在英国东南部，因为德国人相信盟军最强的将军一定会负责真正的主攻，大量的假情报、假电报、假的部队调动，持续喂进德军的情报系统。而最奇妙的是，德军真的相信了。最可怕的欺骗，不是让对方看不见，而是让对方看见自己想相信的东西。这也是1944年以来，纳粹德国开始出现的一种危险症状。整个帝国正在慢慢失去修正现实的能力。当时的德军高层，其实很多人都已经收到前线的警报，到处都有空降兵，海面舰队的规模巨大，诺曼底各地持续遭受攻击，但许多将领仍然都认为这只是佯攻。真正的主力之后一定会在加莱出现，于是德军最重要的装甲预备队迟迟没有全面投入。而这背后其实还藏着另一件更致命的事情。纳粹德国到了战争后期，权力已经高度集中，很多的关键决策只有一个人能批准，而此时的阿道夫·希特勒正在睡觉，却没有人敢叫醒他。当时德军最强的装甲部队之一，装甲教导师以及其他的预备队都在等待命令，因为根据规定，只有希特勒本人能够批准大规模的装甲调动。但是没有人敢在凌晨直接打扰他，你会发现这是一个很讽刺的画面。当所有人都开始害怕犯错，当所有人都开始等待命令，当所有人都开始失去自主的判断，这个系统表面上仍然庞大，但内部早已腐朽不堪。而就在德军还在犹豫时，海面上的盟军已经越来越靠近，数千艘船正穿越英吉利海峡。登陆艇里的士兵还不知道自己将面对的是什么，
他们只知道几分钟后，当前方的那扇铁门打开，世界可能彻底改变，而其中最血腥的一片海滩。多年以后，幸运活下来的士兵在回忆到这一天在登陆艇上的时候，都会提及自己曾经听到一种很诡异的声音，就是安静的完全没有声音，因为所有人都知道前方等待自己的有可能是死亡。当时负责进攻奥马哈海滩的主要是美军的第1步兵师以及第29步兵师，这些第一次上战场的年轻人，他们面对的是整个诺曼底作战里最恐怖的一役。奥马哈的后方是一整片高地，德军的机枪碉堡、迫击炮还有火炮阵地全部都架设在悬崖与山坡上。从高处俯瞰海滩，几乎没有死角。更糟糕的是，驻守在这里的并非盟军原本预估的超低战力，而是骁勇善战的德军第352步兵师。这一支部队刚从东线战场调来，拥有实战经验。盟军的情报系统严重低估了这件事情。第一波的登陆艇开始接近海岸，很多士兵已经开始晕船，快要站不起来。海水不断地灌进船底，有人紧抓着十字架。舱门打开，第一排的士兵几乎直接倒下，鲜血开始在海浪里扩散，水面漂浮着钢盔、背包与尸体。而真正恐怖的，其实是那一种所有人都慌乱成一团，所有的计划、战术、任务内容瞬间变成空白。再加上天气预报错误，强风暴雨让大量的登陆艇偏离了原本有利的位置，2栖登陆的坦克还没靠岸就直接沉没，负责爆破障碍物的士兵大量伤亡，原本预定轰炸机会炸出的通道也根本没有成功，这代表后方的部队将会直接暴露在德军的火力下。整个奥马哈海滩开始逐渐失去指挥，不到几分钟伤亡就超过1半，甚至连盟军的高层都开始怀疑奥马哈是否会彻底失败，是否要全面喊停、全面撤退。这其实是整个诺曼底最接近崩溃的一刻。如果奥马哈失守，整个登陆计划都有可能出现巨大的缺口。上帝好像真的很忙，但似乎并没有忘记他们。一群还活着的人，突然像神灵附体一般，开始自己寻找出口。小队开始沿着海滩移动，利用弹坑与障碍物掩护前进。部分的军官重新集结陌生的士兵，直接往高地推进。而其中最著名的一个场景，来自美军的主将诺曼科塔。他在枪林弹雨中大喊：“留在海滩上的只有2种人，死人还有即将死的人。现在他的离开这里。”他们决定不管计划怎么规划了，越来越多的小队开始爬上高地。德军原本设计的火力网其实非常强大，但它有一个致命的问题，就是所有的火力都集中朝向海面。当盟军成功靠近侧翼，甚至从后方接近碉堡的时候，德军的防线开始一个一个被拔除。到了上午，盟军开始站稳滩头，但代价极其惨烈，整片海滩堆满了尸体。很多人直到生命的最后一刻，都不知道自己是否成功改变了历史。而最让德国及后世震撼的地方，其实不是奥马哈有多血腥，而是在这种几乎全面失控的状况下，盟军居然还能继续往前。然而，战争尚未结束，人类历史上最漫长的一日才刚刚开始。很多人会说，凡事要做好万全的准备，也有人会说，计划永远赶不上变化。在看完诺曼底登陆的影片后，大家对此有什么新的看法吗？欢迎留言表达自己的观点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这里是人类大学。